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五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，尊享超精彩蛋等超多精彩内容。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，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，大屏 4K 更清晰。中国港澳台地区及海外用户可以通过芒果 TV 国际 APP。哇哦，有一圈。Thank you. Spaghetti. Italian is here. Yeah. Thank you. 哇，看着很炫样子。来吧，趁热吧，来，趁热。真的好吃。我们俩第一次约会带着我妈去的。啊？直接见家长，你看更快。不是直接见家长，那次我是正好带着我妈一块去新西兰。带我妈去新西兰的时候呢，就是我在想，正好她去北京了，我说我们俩一起吃个饭。完当天晚上我就要飞，所以我就想，那我就带着我妈一块吃了。其实我们第一次那个约会，我没有想着是约会，我只是想着是朋友见面。要是我觉得是个约会的话，得一点点浪漫，仪式感，对，是吧？仪式感太重要了，真的。包括就是我觉得男生第一次去约会，他一定要把椅子帮你拉开，让你坐下来。就是我觉得我喜欢绅士的男生。老说约不约会我都给你拉开啊。不是，但有一些男生不会。就我只是说，就是我对约会的期望是什么？我还是喜欢比较绅士的男生。像我这样的。对。我们其实两个人最经常做的事情就是看戏，好像你们这样。我们两个都是追剧狂人。你？为什么是你不是也追吗？我陪你嘛。他有的时候就会找一些连续剧，然后第一集看，然后我说 OK， 我们今晚就看3集。他说你肯定停不下来的，我说我肯定能停下来，打赌。3集看完，我说再看1集吧。跟他一样，一模一样。我也停不下来。然后就又看1集，然后我就会从坐着看的，然后到躺着看，然后他就在旁边一直陪着我。我们差不多每次追剧都是天亮7、8点才看完，然后他就去上班了，然后我就去睡觉。还要上班了？他要上班的啦。哇！最后他就看电影好了，不要看连续剧。那你们第一次约会就是在雨下面？哦，其实我们的第一次约会也是在上海，这个时候是已经正式是约会，也是有仪式感的。我请他带去一个西班牙餐厅，就在外滩边上，然后吃完了我们在外滩走一走，然后呢，就是给我吓惨了。对，你知道他点了个什么菜吗？上来的时候我都傻眼了，他点了个墨鱼饭。第一次约会，对吧？女生多少还是各种颜色，你懂我吗？吃完牙就黑了，是吧？口红都涂的颜色都是最喜欢的色号，就还点了个墨鱼饭。所以说我吃还是不吃呢，对吧？我是没想到那儿，但吃完了以后，很后面他就说，约会禁忌墨鱼饭。但我们谈恋爱的时候，我们特别喜欢逛超市，就可以什么都不买没有关系，就是很喜欢逛超市的感觉。我喜欢2件事情，一个是逛超市，一个是开车，车里头随便没有目的的，漫无目的。马来人呢？马来人也是相当保守的，他们。你想看马来人牵手都不能的，在大众啊。哦，在公众场合不行的，不可以的。所以呢，很多呢马来
马来人要谈就 dating 啊，就是约会，都去那种咖啡店。咖啡店我跟你坐，喝咖啡没问题。我在街上跟你一起这样走，那就不行。哦，这样子的啊，那是马来人嘛。不过我讲华人的话，他们没有这种约束，他们就还是毕竟跟中国一模一样的，还是比较保守的。但马来西亚它这样的婚姻制度下面，但实际上观念是相对保守的啊。明白。说来我又想起来一个，就我们第一次约会的时候，他跟我 AA 制。就比方说，我到一个餐厅去吃饭，对不对？我会主动的、偷偷的把单去买掉，买掉以后，他每次都会很惊讶，说：“哎，我们现在是朋友或者怎么样，我们是不是应该一人一半？”对，这样一个。他平常也那个之前就是我请一次，他请一次，我请一次，他请一次，这样。他也会这样做，而且我会比方说送他一些礼物，他会拒绝收。啊，因为他们觉得礼物只是一个小的心意，买一束花或者怎么样，很小的一个心意就可以。但我们可能觉得，我送他礼物的话，你要有一定的价值，才能送得出手。那他就我觉得这个是中国跟外国很大的一个不同，很大的区别。就我们认为送礼一定要送得出手，对吧？是。但是其实国外的你会发现，他是出发于心意，就觉得这个礼物是 OK 的。但我们会把这个东西是看得非常重。这个我常常被 diss 了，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个同学的妈妈送给了人家，那我们刚刚这个挺适合的，就在干什么？你这太丢脸，你就别送了。所以现在呢，我送任何东西，我一定要问他，我被禁止了送任何东西。他会送他朋友，比如说他觉得，哎呦，这个东西好用，我送给他，但是他已经用过了，我觉得怎么会？你懂吗？就是如果我觉得这东西好用，我要送我朋友，我可以给你买一个新的给他，对吧？中国人一定是这样想的。对，阿诺也是的。因为我那么多的耳机，然后我就这个很类似，然后他刚好需要，我觉得很适合你，你那么喜欢这。是啊，你其实你送给我个新的，我都不好意思了，真的是没关系的，我们是好朋友了。对。但是后面我去说服他了，我就一点点的送，那他就慢慢的就觉得，哎，其实收礼物也是很开心的一件事情。我开心了，他就慢慢的就变成了那种，也能接受这个事情。完了之后慢慢就说你给我变现。一个变现啊！别，这是一个红包就可以了。所以喜欢礼物还是喜欢红包？红包。对，回头你再说，咱们家里现在缺现金了，你就别给我发红包。折现嘛。我看，当然喜欢礼物了。自己还给看。再来一条。阿诺看来录过不少综艺啊。是的，哇塞，你现在很懂啊！哎，其实你们，比如说炫哥，你们出去，你们会有伴手礼吗？送给朋友吗？朋友啊什么的。那会这种会的。我以前呢，那时候不是去马来西亚吗？尤其那时候我们还没有结婚，然后我每次从中国回去，总是要给他带点什么。然后他跟我一起回去的时候，我说我们找一点东西，不光是我婆婆，周围的朋友，他说，你不用送这些东西，不需要的，他们都不需要。他说我们在马来西亚的那个朋友圈里，就是特别亲的朋友就不会送东西。但是我觉得不要送为了送，不是为了送礼而送。比如说OK， 我希望它这个好用，真的是。但是如果是那去一个地方必须去我们它可能会浪费了，但也可能就是用不到这个东西呢。我记得我还看了，好像说那个有一个房间是特别好的，是可以看到星星的。对，但不知道是哪个。抽签。那我们现在一会儿就可以抽吧？可以啊，挺好。我在下面刻数字。我们房间也是1号房、2号房、3号房。好了，女士来抽。对 ，good。我看不见。后面几条？4条。好，4号。2条。3。我们是1条。OK。我们是妖姬。OK， 我们时间差不多，咱们这
我打电话叫司机了。对，叫司机。走吧，老婆。我觉得七哥应该挺会撒娇的，对吧？他有，只是不多。但是有。但是我喜欢他的撒娇是不会在别的地方，就是只有我能看见他的撒娇。那你怎么知道？撒娇看不见。这个问题好问题。哎，姗姐，啊，就是，比方说像约会这件事情，那我肯定也想跟阿诺约会。有了孩子以后，你家里有孩子，那你孩子怎么办呢？对吧？那你也不能叫我爸爸妈妈牺牲他们的生活来带孩子。所以你说结了婚以后就是没有约会的。其实你也可以把约会带到家里来。其实约会就是一个氛围嘛。但是呢，约会的重要性在于你要在约会的那一刻，把所有的注意力给到对方。就是孩子，比如说他在睡觉，他安全，哪怕留个缝，对吧？就是孩子哭了，你能听见。然后不要去聊孩子，不要去想孩子，然后去找回就是你们在约会的时候的那种感觉。一起看个电影，一起就是抱一下，就是有身体上的接触，就是每个人享受的方式都不一样，但是留出这个时间很重要，哪怕没有目的。然后你说不可能让父母去带，我觉得这个取决于父母他们想不想带孩子。就比如说父母有这个是愿意的话，就可以跟父母说，哎呀，就是今天我挺想带安诺去看个电影，妈，你愿不愿意就是带一下孩子？或者就是孩子放父母家，比如说一个 weekend 一个周末，那他们其实也很愿意，只要你给他足够的安全感，就说妈妈明天会回来。因为我小时候我爸爸走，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回来，就让我特别焦虑。但是有这个阅历，他就知道哦，每一天太阳出来太阳下山就是一天，然后第二天哦，就是他就数了。而且我是那个就是以前没想过要孩子的人。跟你一样。是吧？当然，我不是那种说特别想要孩子，我觉得有孩子没有孩子就是对没有那么的。就是不是一个我决定啊，我长大我肯定会有孩子，是这样看看，或者也没想到会有，是吧？对，但是因为我妈妈走了，然后我爸爸走了，我爸爸走了之后，我才第一次想哦，我想要孩子。是吗？可以给大家就是你父母给你的爱都可以就是分享给一个小朋友，是吧？有点担心我老公，我怕他有高反，因为他毕竟也60了，而且他平常是很少爬山的。因为有一次我带着儿子回北京嘛，然后我们全家回去，然后我就让他们感受那个不一样的长城，因为每次都是去八达岭啊什么的，我就带他们去了长城公社那边有一段旧的那个长城，土长城。然后我就带他去爬，然后当天我们就去那儿以后太美了，就一直在喝咖啡，没爬长城。然后决定要去爬的时候快天黑了，然后当天我还穿着一个那么高的高跟鞋，然后我们就直接上去了。然后结果后来他跟我生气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爬得太快，穿着高跟鞋，他穿平底鞋他也追不上我，然后最后他说我非常不体贴，都没有等他，他说他已经爬得不行喘不过气了，所以我对他爬山的能力有点不适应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他很少爬山，我明白因为我觉得那个，你知道。男生有的时候，其他男生如果都上去了，他会盯住哈。我觉得他会拼了命的往上爬。聊点他们就是平时咱们不在他们身边聊的事儿吧。对啊，好啊。比如说，不能让他们知道的。比如说，想一想。比如说，你们会不会在老公面前有演技？表演对不对？
对，就是有演技。肯定会，必须得有啊，没有演技，这个生活就破碎了。这个不能，这个言而一讲，不能叫做演技，应该叫做经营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说也是一种。对我来讲是经营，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叫做照顾他的感受。对，叫善解人意。善意的演技，善意的演技，善意的演技。这两天你们发现了吗？我老公是一个特别喜欢计划的人。然后呢，其实我有的时候我不需要他帮我计划我的事，他自己就会帮我排时间，就说你明天应该几点怎么样，这样你的时间才来得及。每当那个时候，我的心里充满了无奈，但是我会特别深情地看着他，我说老公你太棒了，你真好。然后后面会说，但是，找另外一个理由，就是还是回到我自己的计划上。但是他也会觉得特别舒服，他就觉得，因为我们家老公是一个越夸他就越开心，然后就越会，但都会这样努力去做。对啊，就鼓励他就会更愿意去做。所以有的时候其实，尤其在他说一些就是为你或者为我，就是两个人去考虑或者是打算一些东西的时候，就是要去照顾他的感受。他说完之后就是要鼓励。我以前是特别直接，他说什么我觉得不行，我说你这个不行，然后我就发现他的心里是不开心的，然后他那个不开心不会在当时的那一秒钟表现出来，他那个不开心是慢慢的延续憋在心里，然后突然到可能今天的某一个时段他就会跳出来，然后甚至是找一个其他的事儿跳出来。对，你老是怀疑我。对，然后后来我现在就尽量的注意自己的演技，尽量的在很多时候不要那么直接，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尽管是夫妻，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但是如果很直接的反应是我们自己最舒服的，但是也会让对方不舒服。对。像我是属于那种，比如说，你知道我刚刚开始跟轩哥谈恋爱的时候，因为男生可能都不会多想，说我肯定会送给女生花是一个不会错的选择。花和香水，你知道吗？男生就很容易送这些。然后其实我个人很不喜欢花，我甚至有点花过敏，所以呢，我其实并不喜欢人家送我花。但他当时没有很了解的时候，他就送我花。那个时候我就开始了我的表演了呀，就是他送给我的所有东西，迄今为止，哪怕是我不喜欢的，我觉得哪怕这个东西我不喜欢，我都不会表现出我特别的嫌弃这个东西，或者我特别不喜欢，或者怎么样。除非跟他开玩笑，那是另外一回事儿啊。就是实际上我一定会表达给他，我很喜欢他给我的这个礼物，因为我觉得礼物其实并不是对我来说不是最重要的。他送礼物这个心，他记得要给你这个东西的那份心，我认为是最重要的。所以不管这个是什么，我都还是会跟他说一下，我是开心的。包括比如说有些时候就像静姐说的，有些时候你会忘记，就会直接的给一个生理反应，对吧？就是你看到东西你就觉得什么东西啊，这个是，有会憋不住的情况，得绕回来。你要找一个合适的机会跟他讲说，实际上我特别感动，对，我特别感动。对，虽然这个东西说实话，我就是可能没有那么用得到它，但可是我觉得这个东西的哪些部分是我喜欢的，然后另外你特别用心的把它从哪里怎么拿回来了，对吧？就是这个过程也挺复杂的。我说我真的很感动这个用心。你们呢？你们是？有的，就刚刚七哥也说了送礼物这件事情，然后他就是因为我是外国人，所以他认为我是很冷门的，浪漫的，我有点冷门礼物，我想冷门的是蛮冷门的，不是，我是很冷门的，不是很浪漫的，知道吗？因为就是因为我是比利时人，但是靠法国那边了。所以他就是特别喜欢送给我花，也跟七哥一样，真的。但是玫瑰花，但是就是我最讨厌是玫瑰花，动作你知道，但是其实感动，但是送给我这个礼物，你知道吗？但是玫瑰花太秃了，我觉得。但是心意是喜欢的呀，对，心意是喜欢的。你会觉得有点浪费吗？我其实不喜欢送花，是因为我觉得很浪费，因为那个花被剪掉之后，虽然它
自己生长它也会谢，但是我觉得剪掉你加速了它谢的周期。所以其实我是觉得说，我希望有一天我老公可以送我一盆花，就带着泥土的。我也喜欢植物。我觉得结婚了就相互很了解，可以这样。但你谈恋爱上手就送一盆花，我认为还是不太 OK 的。哎，说宝贝，你看我今天送给你一盆兰花，这样。比如说，你看啊，它开了以后剪一剪，明年还会再开哟。哇，这样我可能有点不太行。哎，我也是，就是对花这个事情有一些你呢？你觉得浪费吗？我也觉得浪费，但是我是喜欢花的。我确实真的不喜欢玫瑰，因为男生觉得大红色就是最热烈的爱嘛。通常男生会，因为我相信男生了解花的人不多，了解每一种花意义的人都不多，估计都是去花店问一下，或者去网上查一下。因为大家都买，对，那我也买，就没有在考虑它是否经济实惠这个东西。但我有个提问，对，你们会告诉他们你的这个不喜欢吗？我后面就只能说，就是能换一款吗？哦，跟他说了，就是或者我会跟他说，哦，我特别喜欢这种颜色。就说哎呀，或者别人送花的时候，我就说哇，这就是送到我的心头上了。或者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你送给别的朋友花，这个我特别喜欢，很好看啊，然后就是太好看了，适时的释放给他说，哇，这个我觉得比玫瑰还要美，对，更浪漫一点了。比如说大家做饭了，然后一点都不饿，因为我一直是鼓励他说。虽然不饿，我也会就是我很饿啊，谢谢啊，老公是。然后现在他就是差不多天天脸上是他做饭了，所以我也是。就生活在每一天还能演啥呀？大家都这么了解了。人家你做饭，对。哎呦，这太好吃了，你做的，这最棒的。你洗碗了哦，你洗得这么干净哦，真的。其实他就想是为了让你继续干，对的，想让你继续做饭和继续洗碗。哦，对，老婆那种爱美的那种行为，最受不了的那种爱美行为，是有哪些？也不是接受不了啊，不是受不了的情况，但是他是很认真的做护肤的。就是护肤都我是5分钟洗脸、擦脸完事了，而且我就啪，我男生应该都是这样，我也是。他就是要用一个手，我说为什么不用2个手？为什么就挤到这里，然后就是一点点，然后还要水、精华、眼霜，然后还有一个 lotion， 就是我喜欢就2个水 lotion 结束了。我在剧组化妆也是。那个化妆师就拿那个就是像那个粉底霜什么之类的，拿那一点一点给你掌握，你快给我，就不至于这样。但这个护肤也是通过我老婆我才有的这个习惯。我以前是从来不喜欢擦东西的，我就洗脸，然后我如果脸崩的话，我就用那个身体的乳液，就身体 lotion， 我就身体那你就一起擦，包括洗头也是一边洗着脸就一起弄。就没有那个，但是我那个时候皮肤不是很好，然后自从我开始就做一个基础的护肤，早晚就是洗完脸每一次就要擦个水和 lotion， 我觉得好。我也试着跟我老婆一样，水、精华、那个眼霜和这个最后的 lotion 也试着弄，但是那个还是我坚持不住。然后一般我是晚上会洗得很干净。比如说那个洗面奶，我会晚上洗面奶洗干净，因为有妆，对不对？对，有妆。完白天一般我就不用洗面奶，就拿清水水。哦。你们呢？大哥，他自己把猪油涂到脸上算了。猪油啊！然后有一次他说：“哎，老公，你尝一尝。”我一涂，哇天哪，好像甜点啊！不是那猪油的味儿啊，认真的猪的油啊！啊！别那么痛苦，我的妈呀！我跟你说，哇天哪！哎呦，它味道可重了。有吗？有，猪油啊！他去买那个猪油，把它融化了，然后不知是摊什么一大堆的，然后放在一罐装里面，晚上的时候涂到脸上。每晚
我躺在旁边，你说我难受吗？有没有亲切感？啊，他洗脸起码40分钟吧。只是洗脸啊，真的。还没开始尤擦出其是有40当然得有化妆那种啊，因为你要卸妆啊，又整种，平时也要20-30分钟吧。大哥，听你的故事，我觉得我老婆还挺好的。对。化妆的时间，我老婆是可以在车里化的，没有化妆的时间，她就会换衣服，然后在车里她就会化她的整妆。然后我们已经有很多次这样，所以会比较有默契。我就会看这种弯路或者是路比较坑，我就会提醒她不要画眼睛或者嘴比较细致要画的地方，你打大粉底。然后她要开始画眼睛，就是保持一个圆距离。然后我确定我能保得稳的时候，我就会说现在画眼睛，然后我就会提醒。然后我们到了之前，她就把完妆可以全部画完。太服你了，宪哥。最开始谈恋爱的时候，就是她在车里，然后化妆的时候，就是我的性格就是特别想要逗她玩。我就试着那种，他刚好要画个口红或者眼睛，我就故意下车一下，我再也不做了，被骂疯了。哎，不止这样，他另外一个问题啊，因为他这样子，每一次我们去哪都好，那洗漱的包，洗漱包啊，哇，那一大包哎，女孩正常，你也是吗？这个可以理解，一大包。我老婆跟她一起出差的话，我是不用带洗漱的，因为我就用她的就好了。她的整个1、2、3、4、5的这个套餐当中，我就用1和5就好了，我就不用那个中间的，就是水和 lotion 就完事了，我就不用带。那气味最便宜的就是1和5是吧？对，最便宜的就是1和5。我们那个5是买了那个特别大的罐，然后每一次出来的时候，它就会挖到那个小罐，然后就这样。哦，不过因为你们2个化妆，对吧？对。啊，那大哥也就平时就化个妆呗。化啥妆啊？你跟董力学一学。哥，我教你，男人也要保养。告诉我保养秘诀。咱们走了 ，Let's go， 兄弟 ！DJ 抓个逼，没有控制。哎，这个不一样的不一样的那个节奏了哈。哦，有点不一样啊，都在里面呢。哇塞！这个年龄20岁的这个年龄，就是很多的时间都是在很多的蹦迪的场合过的。我特别喜欢大声的音乐，我喜欢就是放开的跳舞。我对那个时候就是特别热爱跳舞，
然后就是音乐大众的地方，你在家里也没办法，家里也没有这种空间，所以我场上就喜欢 KTV， 我这种唱歌的你没办法跳，那只有在这种蹦迪的地方，就是放开的跳，我就是会站在那个音响喇叭前面，就是我的衣服都会咕咕那个震的声音，我就在那里就是开心的。Okay, thank you. We will sit down. Maybe they want to shoot something. 啊，他来吧。你往里坐吗？能大力坐吗？9点15，那个对，让车来接我们。9点15。七哥，你是不是又换指甲了？在飞机上换的。他们是意大利的，意大利意。你下次教我怎么换呗。好，特警游戏很方便。谈恋爱的时候，他给我做过那种涂的，画颜色的，对，画那种黑色的斑驳的那种，男生很帅的。我给你涂一个黑的。哎，我刚开始接受不了，但是做完了以后，还挺喜欢的，其实蛮帅的。下回这样，我穿西服，你给我涂一个，涂一个黑的，我穿着西服。就他的帅是我自己看的时候觉得不接受，但是拍出来了，我看图片的时候我就觉得，哎，其实蛮好看的啊。我觉得他们俩真的在一起是天作地合，2个人都超级爱美，对吧？我们没有爱美吗？你今天都用血弄你的头发了，你还说你不爱美？湿了以后，现在帮你那个皮肤再换一个位置，再需要一点水。别，你不要自己弄，哎呦喂得。这样比较好弄。啊，那是培养的爱美。是。来，我爱美一下。我一进去看你带着他，我们在那换鞋，你知道吗？七哥一直带着他的护目镜，我们在换鞋，我们在房间里，就是雪场回来之后，他一直戴着护目镜，就是雪场。他拿不下来的。我说七哥，你有本事把你护目镜摘了。他说我没本事。我说我就知道。我说你不敢摘护目镜是不是？是不是都有印儿？因为他有2个印儿，他就死活都不摘，他护目镜带了一路回去。真的那个印儿太大了，我是挺了半个小时都在掉的。我们平时任何地方大晚上他要戴那种黑的墨镜的时候，我都觉得你看不见路吧？没人家问我说你晚上戴墨镜干嘛呢？我说装呀。我觉得就是我做不到是你们室内戴墨镜，就是我室内戴墨镜，我老觉得我看不清楚。是，我是看不见的。没有关系，就像这种比如看不清楚啊，你就这样，这样走就这样走。对，我就是。但是戴墨镜有一个不好，就比如你化了妆啊，这儿有个卡，你只要戴一段时间，你就拿不下来了，因为你这里就卡好了。因为像我们这种没有时间补妆呀，都一直在行走，就一直戴着，没办法，而且还特别重，它一卡。我这个算轻的，我有更重的。那这个地方就是一条横沟域，我喜欢笑，一笑这里就有挤。你知道我今天戴那个帽子护目镜吗？我就觉得我好不容易刮痧刮上去，提升上去的脸，垂上来了，就拉下来了，然后它垂到。就把我的眼睛都这样撑大了，我不能把它摘掉。就是我想，我要下垂还是被太阳晒？我选择被太阳晒。你好狠啊！他只把太阳镜拿了。我们都是出来旅游的，他戴着墨镜，跟造型跟这些有像人舒服就 OK 了。他的出发点没有什么怀疑，我不觉得他是一个不尊重的一个。情况，我觉得这 OK 的，就是有点像国外的颁奖典礼，人家就穿一个 T 恤，一个牛仔裤，牛仔裤都垮到裤，他们都戴着墨镜，然后颁奖典礼啊，谢一堆讲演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人的一个时尚的表达，这个跟他想要出发的这个心里的这个
对待别人的尊重是无关的，而且他平时生活都是戴着墨镜的，车到了，走，把衣服穿上，拜拜。 Party on， 没气了。然后一下出来就觉得空气都顺溜了都。回家。你们平常会去蹦迪吗？比较少。我们上次去好像是成都呢，我刚想起来。哦。然后特别逗，为什么我突然想起来呢？哦，好像是我生日，然后是他还有很多他的舞者一起去的。然后对，然后我们出去之后呢，就舞者把我们包围着，对，围着，这样就是不会太多人看到我。结果真被人拍了，但是这个人拍完之后呢，就发我的微博啊，就是私信给我，就说嫂子，我帮你看着你老公呢，他抱着另外一个女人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然后那个女人是我，然后我他不知道那个女人是你，而且他写的是嫂子，那是不是说明他是我老公的粉丝呢？对啊，肯定吧。然后我老公的粉丝替你监督着他。哇，那你好放心啊！全中国的这个粉丝都帮你监督着，你都不用管，有无数双眼睛看着他。太搞笑了。那姐夫有没有做过那种让那个静姐特别生气的事儿？每一天。还没对。不会吧？每天给生气？我不知道就是不是生气，反正呢，就稍微说静，快点儿！哎呀，你别说了，那我不知道这个叫生气呢还是没有？我觉得那个就完全不是算是对你真的生气，对，不是一种撒娇，对，也可能是撒娇。他就是想要你哄他的这样的一个，所以他给你这个文化的差异了。好了，别急我受不了了，这样吧。大力呢？你有做过那种让那个阿诺特别生气的事儿？还没得。你别挖一个。我感觉他倒还好吧，我倒是一直会有点小脾气。对，我就会一直有点小脾气。阿诺做什么会让你有小脾气呢？想一想，然后回答哈，就是稍微多想一想，然后呢，尽量的说之前他问了个问题，就是等一下，就是我待会儿想一想，对，我想能不能说，如果想不起来没关系，我们再跳过。对，根哥你呢？我是什么呢？就他是最讨厌、最生气，就是你不理解他。就他说的所有的话，你不理解他非常的生气。还有就是什么呢？在生气我们在吵架的时候，他就需要一个拥抱，需要一个我就不给他。就是我说我情绪也在那儿，我说我现在没有办法抱你，我没有办法真心的去想要抱你，因为我也在生气对我也在那个情绪上就说你为什么不抱我？我说没有办法抱你，你为什么抱？我说没有办法抱你，就两个就会僵持到那个僵在那儿，僵在那儿。完了最后，大家都我在想，好，大家缓一点，缓完之后他去车上，我再去车上，都缓点了。哎，我过去抱他。我觉得我的情绪也下来了，我才可以去抱。要我那么直接去，瞬间就上头了以后，对，的确是那种情绪，我没有说，我为了。你需要抱我，现在去抱你，但我有情绪，我没有办法给你那个能量。对，但的确是这个抱，我老婆也说，你有的时候抱一个就好了，但你那个情绪在很难。这就是就是咱们说那个书，男人是火星，女人是水星，是吧？对。他就是说女性和男性的思维和那个方向是不一样的。对。男性对关注点不一样，男性是需要解决问题。女性
他只是说你给我倾听就行，我只是想表达而已。对，就这样，我不需要你解决问题。但女生一说，哎，我这个，男生就觉得好，那我想要给你解决这个问题，然后你对，就像姐夫似的，你说这你想要，我现在在找这个品牌，我现在给你解决这个问题，其他你先别烦我。是的。对，其实咱们的就是这样。大力。不是，你知道想好了没有？不是想好，你知道我刚刚在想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就像哥哥们有很多共同话题，其实我很想聊，但是我实在，你是站老婆的那边是吗？你太幸福了，你好好珍惜啊，真的。比方说，因为他的思想是，只要我开心，我做任何事都可以。我们反了，应该是阿诺说什么你最生气。跟他在一起我很舒服，我是说，告诉你，你老婆真的是天降下来送给你，哎呦天哪啊！对，所以我很珍惜，我跟你说，我很珍惜。还有一点，我觉得有疑惑的，就是我也在分析这个问题嘛，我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，就是我会变成这个样子？那有没有一个可能性是这样？因为像我的经历，或者说我结婚的阶段是比较年轻或比较早的那个阶段，而且就是说我的生活经历也是这样，就突然我跟那个外界又隔绝了，你知道吧？就是说，因为我运动队以前生活是非常单调的，对，就没有经历社会，没有经历社会的毒打，也没有经历过任何挺不一样的一个生活特别的一个，对，就一直在那个状态里面的，就是你知道吗？所以说就说你像这两天我看到你们做这些事情，我真的在反思，我心里都有点内疚或者难受的。说实话，我们好像你年龄的时候可能也是一样，但我确实我已32岁，不应该这样。我觉得这个就像命运的安排一样，你参加了这个节目，我觉得你说反思，我觉得更当做一个借鉴。如果这个是有部分你觉得是有反思，那挺好的。其实你是看到了反思的点是，你是找一个更多的不同的方式来疼老婆的嘛，对吧？不要有太多的这种负担，或者是借鉴什么样是对或者错。你如果觉得什么样的事情你想借鉴然后做，你去试试看给阿诺，如果他开心那就挺好的。对啊，因为你做得好，所以阿诺才对你才有认可。所以你看，我也愿意改变嘛。我这两天我也在我在试试看这样做。哎，可能是我们的问题。哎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一点。我不敢，哥也敢反思。怎么回答这个？大力，你觉得呢？I'm still